如果有人用500万换你10年自由，你愿意吗？这个囚犯本是超级富豪，却因杀妻被判入狱10年。但当警察询问妻子姓名时，他却连连说错，而且额头处还有一道伤疤。老警当然明白这意味着什么。就在10分钟前，一架飞机坠毁在闹市街区，街道上行人和车辆损失惨重。可当警察赶到现场时，却发现飞机根本没有驾驶员，怪不得会坠毁啊！很快，警方就封锁了现场。老蔡却在飞机上找到一包金条。更奇怪的是，露娜通过提取指纹信息，匹配到一个叫李维的男人。他此刻应该正在监狱服刑，难不成是逃狱了吗？女警露西看着地上的金条，突然想起李维就是那个杀妻入狱的富豪。经过核查，狱方回复李维正在监狱服刑。那飞机上的指纹又是谁呢？老蔡和露娜找到监狱中的李维，但他却对飞机坠毁事件毫不知情，甚至连自己老婆的名字都不知道。露娜细心地发现，男人额头上有一道伤疤，这正是整形后留下的。男人无奈，只能说出自己是个冒牌货。他交代出李维用500万让他替罪，刑期结束后再给他500万补偿，但这不合理啊！一般入狱前会采集指纹，所以李维应该买通了狱警甚至狱长。经过警方调查得知，有目击证人看到飞机坠毁前有人跳伞，而且飞机是从李维的庄园起飞，而那所庄园的后院已被挖开，金条就出自那。但李维可不止一所庄园，所以他们决定去其他豪宅碰碰运气。开门的是个女佣，她说李维挟持了人质在后院挖坑，果然一个袋子被挖出，同时德福和露西也被发现。李维挟持人质掩护，接着骑电动车逃走，显然是有准备的。随后警方监控了李维所有豪宅，他肯定不会傻到再回去，所以他唯一的指望就是给替身的那500万。但警方还是晚了一步，调度中心接到报警，李维已经抢走了马内，那他接下来肯定会跑路。刚好附近就有一个私人机场，果不其然，李维正在这里，但显然他并没有打算投降。一番交火后，李维被逼到角落，老蔡又开启了嘴炮攻势。You do realize you're going to spend twice as much time in prison as you originally were. For 3 years of freedom worth the 10 extra. 李维找到机会想从后门逃走，但推开门后却直接傻了眼。Hi. Drop the gun. 至此案件总算成功告破，但晚上老蔡女友却被警察拦下，车中还被搜查出面粉。不仅消防局的工作保不住，更面临着牢狱之灾，这又是啥情况啊？关注巨石，下回接着讲。